杨梅梅，一花接柳向取欢，自觉马口如刀刺，此毒已过矣。为己生鱼口，生肝疮，治遍身一生疮，浓臭不堪。多用败毒药愈胜，有腐烂而死者，盖此毒重于泄精时，泄精元气虚，毒乘虚入，若元气大旺，毒难深入，即有传染，可宜泄愈。今遍身毒疮，名是大虚，毒身不补虚，焉能效？倘止败毒，无益下食，用三生汤：生黄芪、土茯苓三两，生甘草三钱，12剂全愈。方妙在不解毒，用生芪补气，气旺邪自难留，得生甘草化毒，土茯苓引毒，毒去正无亏，气生血得养。